门对窗、阳台、空调、风扇、厨房等，为什么影响家宅宅运，包括健康和事业、家庭和睦等等？看完这个视频，你会从根本上，从科学的原理上了解此类风水发凶本质。首先，风水上讲究藏风聚气，风要把它隐藏收藏起来，气要聚集纳气，要纳进宅内，而门对窗、阳台、空调、风扇、厨房等，既不藏风，更不聚气凶，也因为宅是靠气来养活的，而门就只是用来纳气进宅养宅的，而窗户、阳台、空调、风扇、厨房、火炉等等都是具有风的作用，一旦对着门，那就是风吹气散，气进不了家宅，就像一个人的嘴巴样，吃不了东西。你说这样宅子或办公楼、厂房、酒店等能好吗？大家可以随处观察身边的这样的情况，可在评论区留言所见所闻。如果你现在碰到这情况，古人教会我们一个简单有效的方法，有这么一句话：气乘风则散，遇水则止。上一句是门对着风发凶的原因，前面刚解释过了，而下一句就是教大家破解的方法，意思是气遇到水就会停止，也就是在宅内对着门的地方放点明水，把气引进宅内，这是最简单有效的方法。当然也有其他方法，风水是个整体的学问，需要根据实际情况而定。比如做影壁墙，中医上把这座影壁墙叫做半表半里，起到缓冲作用，也能做到气不散。好了，有问题可评论区留言，欢迎一键3连，我们下期见。